兄弟们啊，大风大浪出大鱼啊！哦吼，来，公益挑战120条巨物，兄弟们啊，这里的大草鱼啊，确实太多了啊！今天呢，我老鸭来教你们怎么钓大草鱼，不花1分钱的饵料、窝料。哦，这是我老鸭的线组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铅坠，然后这是滑动的直升机挡珠啊，这个可以滑上滑下啊，这个针对涨水、草多的地方啊，这个特别有用，就专搞大草鱼，挂几片叶子就行了哈。这个呢是针对滑漂竿、海竿可以用。手竿的话，长竿也可以用。这个钓组啊，如果你下面的草深，你就往上面移；草不深，你就往下面移一点。哦，然后呢，它只要一中鱼，这个钩子一下子就滑到这个铅坠这里来了。所以呢，这个非常的好用，我已经用了几年，专门搞大草鱼。下面来教大家穿这个玉米叶啊，这个玉米叶呢。我们是2片，然后把它并起来，这样对摘成这么长就行了哈。然后把它卷起来，就这样。下面看的话，这钩子的话从这上面穿下去，穿到这边来。穿到这边的话，然后我们再把它往下转，往下面，这样再穿一道，穿过来，穿过来的话就这样，往下面抵，就这个样子哈。它又不挡口，那个草鱼一吸，全部吸到嘴巴，这个就是基本上是10口，只要草鱼吃了这个草就是10口。然后最后一道工序呢。我们把这个草给它再撕小一点啊，就这样。这个东西呢，打到水里面呢，它是这样浮起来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用漂，可以不用漂，把线收紧，挂个报警器就搞定了哈。只要中鱼，100%10口。现在杆子抛下去了。我们有时间呢就挂漂守一下，没时间的话就这样挂个报警器。只要中鱼啊，它呜啦呜啦一响，包吃皮啊。小白在那里在思考人生，哦不对，在思考他的狗生。哦。来，凑过来，兄弟，凑啊！哎呀，来，哇，这个风太大了。啊，又跑，哎呦！哇，大风大浪出大鱼啊，兄弟们！哦吼，来，刘导，这几家一看不清楚。来吃哦！哦，哇，拿手机了哈。哎呀，得过把鱼得洗了也不得不到事。兄弟们啊，大风大浪出大鱼啊！这就是钓具，看一下。哎呀，漂亮！哎。